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。周某人现在来吟唱一首柳宗元的诗。我觉得这种诗跟其他很多诗一样，诗中有话。人家讲那个王维是诗中有话，但是我觉得柳宗元其实也是诗中有话。他写的这个江雪，江是长江的江，雪就是下那个下雪，有那个冬天下雪那个雪。那这首诗是这样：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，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再念一次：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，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柳宗元的古文风格非常的清新，他这个江上写这个下雪的这个景象，这种诗感觉有一种孤绝的这种境界。你想想看嘛，独钓寒江雪，就是很那个一种感觉，就是很那个清高的样子他形容这样，孤舟蓑笠翁，他穿的不是很好，就是穿着蓑衣，然后戴着斗笠这样，但是他独钓寒江雪，哇，这写的真好，这一看就感觉说，这个人非常风雅，是不是这样？此话让人周旋在此，与各位共同欣赏之。